環球大戰線深入世界最前線，全球各地的觀眾朋友，大家好，我是葉思敏。今天我們會來關心的是川普最怕的秘密曝光了。美軍他說這個不缺彈，結果這個謊言呢遭到看穿。另一方面，伊朗祭出他的廉價防空飛彈，獵殺了美軍的 MQ-9死神無人機。今天另外也會關心有關於荷姆茲海峽的問題。伊朗說他掌握了這邊的主導權，接下來會收7%的過路費，而敵船如果開過來會重罰20%的金額。今天就這些議題，我們會做深度剖析。先歡迎在場來賓，首先歡迎台北市議員侯漢廷議員。主持人好，大家好。資深媒體人彭華幹，幹哥。思敏好，大家好。陸軍退役少將李正傑將軍。思敏好，各位觀眾大家好。好，觀眾朋友，這週的最後一天，週五了。提醒觀眾朋友，環球大戰線的我們的會員頻道已經成立了，趕快！現在還有好多人還沒有加入我們的這個戰友，按下加入鍵哦，在環球大戰線頻道就可以成為我們的戰友了。那今天一樣的，希望跟我互動的寫下思敏我在哪一個城市收看，我會親自的來做回復。今天有關於美伊戰事要趕快來關心到。首先，我們等一下列出的3個火線話題一樣，我們會請來賓來幫我們做解析。第一個，伊朗他掌握了荷姆茲的新規則，現在呢，從原本的封鎖戰也已經變成一個全面的一個有制度化的管理。川普現在陷入的則是在另外一邊油價跟選舉的壓力。第二件事情，美軍的彈藥危機正式曝光了，現在川普非常生氣，怒控說，接下來只要有人洩密說什麼美國有缺彈藥這些話的話，就要坐牢哦。那麼伊朗現在也等於是看穿了美軍的軍事底牌了嗎？持續的強化攻擊。最後就是來關心軍事面了，今天會來看到是誰哪一架戰機打下的 MQ-9，另外也會來看到伊朗它的武器，不管是阿拉什防空系統或者是梅薩格等等，他們是如何借由這種低成本的防空網來獲取空優的。今天會做深度的剖析。好，我們先來關心現在呢，在荷姆茲海峽的自由航行問題。本來美國一直以為他掌握了主導權，但是現在可以說是完全的翻盤了。伊朗他在跟阿曼推動了這個荷姆茲的方案之後，他最新提出了一個非常強硬的一個提議條件。好，我們來看到這條件是什麼呢？伊朗他已經要求了，接下來通過荷姆茲海峽的貨物要付最高達7%的服務費，並且呢，這邊他也說了，國會正在審議一個新的法案，禁止美國跟以色列的船只，也就是這些敵對國家的船舶通過荷姆茲海峽。如果他們真的在這樣的狀況下還敢通過的話，那就會處以貨物價值10%的一個罰款，不管是對美國或者是對以色列。很明顯的，現在伊朗已經把戰場上面展現了它的封鎖能力，變成了一套管理的模式，而讓美國總統川普現在壓力還非常大的另外一個問題，就是剛剛說了嘛，因為伊朗掌握了荷姆茲，所以現在呢，油價再次的快速飆漲了。來看到昨天布蘭特原油單日價格上漲幅度3.83%，今天一度又再上升到了$83以上。川普現在要面對的是國內的通膨、航運成本，還有中東的盟友們開始對美國不再信任的各種壓力。那11月份不是要期中選舉了嗎？會不會再讓他付出更慘痛的代價呢？今天節目一開始先請教漢廷怎麼看了伊朗封鎖的荷姆茲，現在說呢，這個最高收費服務費7%，對這些敵對船只最高罰20%的貨物的這個價值哦。那麼戰場的封鎖已經變成制度化管理了嗎？油價不斷的飆升，對於川普接下來的影響，漢廷怎麼看？首先，伊朗的這個絕招呢，它收費然後進行啊，再來就要重罰。伊朗內部啊，當然是非常的歡欣鼓舞，因為伊朗老百姓確實這幾個月不好過啊，各種的封鎖啦、打擊啦、通貨膨脹等等。那收過路費這個方案提出來之後，民族主義的情緒瞬間被點燃啊！我們這個守下來的籌碼，憑什麼免費讓你通過呢？所以伊朗國內當然是非常支持的，但目前也只不過是個草案方案，甚至還在爭取當中。並不是已經落地獲得了實質的制度化管理權，目前都還在雙方的談判桌上彼此拉扯。因為美伊的談判，美國呢最不願意讓德黑蘭以勝利者的姿態出現。那怎麼美國打輸了像話嗎？所以美方的官員多次重申，絕對不會同意讓伊朗控制這一條能源的通行權。那美方就主張完全不收費，伊朗呢要5到7%啊，那阿曼呢調和中間呢，所以當中還在一個討價還價的過程。而
而且最後能不能夠具體的落實執行層面，其實也不知道。因為現在雖然也有非常多的船呢滯留海灣，但也沒有人願意第一個去嘗試。我冒着被伊朗打的風險，然後去嘗試看看，我不付費，或者呢，我公然的反對伊朗，我也渡過這個海，也沒有。所以目前實際上的狀況其實並不知道。那距離真正的落地啊，包含了美國的反對啦，或者可能其他國際法的相關約束啊等等，那還有一大段的空間。那目前為止，川普才是最害怕拖的人。因為油價，回顧過去幾個月來的油價走勢，在戰爭之前2月27號，大約呢一桶是67到70美元上下。到了戰爭衝突高峰4月的時候，是布蘭特一度逼近到了120美元。現在呢雖然稍微下跌回穩了，可是呢回落到80美元上下，也距離戰爭之前60-70還差着一大截。所以景順的研究主管甚至給了一個判斷，他認為說，哪怕下半年海峽恢復，今年的均價可能還在3位數附近徘徊。而同樣的，當油價居高不下，那自然而然包含 CPI 啦等等的問題，就會讓川普沒有辦法繼續選舉。尤其在6月10號，川普被問到說，4.2%的通貨膨脹怎麼看？他來了句名言啊 ，I love inflation 啊，我熱愛通膨，對吧？這句話就瞬間被民主黨做成競選廣告，在全美到處播放。所以共和黨現在人心惶惶，11月的期中選舉，高油價就是民主黨最鋒利的刀。因此，川普非常的急啊，他還急到他在這個 G7 期間，他也宣布希望能夠趕快結束。因此呢，伊朗拖得起，反正他制裁已經好多年了。但是對於川普來說，時間反而就是他最大的敌人。好，所以現在總合起來，看起來包括了核武資的問題、油價跟現在造成的通膨問題，成了這個壓垮川普的一個很重要的因素。其實目前看起來，在軍事上另外一個很重要的因素，同樣是壓垮川普的，還有關於美國的彈藥不足的問題哦。而且呢，現在衍生出來的問題就是說，那你美軍到底還剩多少可以打的武器呢？美國媒體特別做了披露，在這一場美伊戰事當中，美國方面大量消耗了遠程精準打擊武器跟它的防空攔截彈。好，我們先來看到有關於遠程武器到底消耗了哪一些呢？包括了2款這種陸基的長程精準飛彈 ATACMS 跟 PRSM。再來，我們剛剛講的攔截彈的部分是可以看到，包括了愛國者已經見底了，而且薩德一口氣已經暴減了80%的一個量哦。那川普也很緊張，他趕快否認說沒有，我們美國呢沒有這個彈藥庫存的問題哦，還有非常多的武器，而且呢我們的軍工企業正在快速的生產當中。那另一方面也很吊詭的是，他同一天也又承認了說，有一些武器對啦，確實正在減少當中。好，有一件事情比較誇張的事情是，川普呢最新他要把洩露軍火資訊的這一些人視為叛國罪，而且呢，他要求找出這一些洩密者，威脅要讓這一些人士坐牢。華爾街日報針對於川普的這些動作做了一個評論，認為川普這麼擔心消息洩露，就是怕伊朗掌握了消息會威脅美國在談判桌上面的一個談判的能力。好，首先是為什麼川普要這麼害怕所謂有關於美國的彈藥庫存的資訊被洩露出來？然後還說，如果真的抓到他們這些人的話，要讓他們坐牢，這是第一件事情。第二個事情是說，從軍事角度上來說，如果敵人真的知道了美方的彈藥深度的話，會影響到戰場嗎？那酈將軍這2個問題怎麼看？第一個川普沒有講謊話了，美國確實還有很龐大的彈藥，但是他的彈藥現在大概是炮彈、子彈這個彈藥是不缺的，但是他缺的是什麼？人家講你。美國現在缺的彈藥是能夠攻擊伊朗的这種精準武器、長程的彈藥，你缺哈。就像說我們剛剛講的，包括陸軍中程戰術導彈，或者是 PRSM 哈這種陸軍系列的，或者海軍所使用的戰斧型巡弋導彈哈，講的是你這些彈藥缺。那事實上這個事情我們已經講很久了。你知道這個彈藥來講的話，在軍中作戰哈是一門專業的學問哈。所以為什麼軍中編制有彈藥官？彈藥事實上是很難的。跟打仗最重要的，我們經常講打仗打後勤，後勤最重要的有3樣東西。第一個就是人吃的哈，我們官兵要吃的口糧糧食，你要讓官兵吃得飽，這是最重要的。第二個是機器要吃的，
機器要吃的是什麼？是車輛、機器、油、飛機要吃的是油料哈。如果你缺少油料，你就沒有攻擊能力。第三個來講，最重要就是彈藥，敵人要吃的是彈藥。大概我們通常講後勤，主要是針對這三個。這三個還有一個共同的特性，就是噸重性很重，都是很重的。不管是尤其是彈藥，更是這個重量更是重。你運輸來講，有很龐大的運輸能量。除了這三個以外，其他的附屬的後勤設施，包括到零附件包括到醫療的設施啊，包括到備服類，那都比較次要。就是你如果缺少一點，還可以忍耐一下。但是這三種彈藥，三種後勤主要的彈藥、糧食跟這個油料，如果沒有的話，这場仗就打不下去。对，所以這就是為什麼川普現在這麼急，要將泄露這個講出說這個美國缺少彈藥的人要移送這個法辦，用叛國罪來辦，就是很明顯的，你少了彈藥，馬上緊接着就影響作戰哈。我們講彈藥來講的話，戰時的時候事實上是一本很高深的學問了。譬如說我們當過兵都知道嘛哈。這個當兵的時候，在單兵基礎訓練的時候，兵跟兵之間都會講說，子彈班長下達命令的時候，子彈消耗1/3要立刻提出回報哈，是因為你後續來講，你還有2/3備用來打，這時候後面的彈藥兵就要將彈藥補充上來。那營連級以上，我們講的是基本攜行量，你今天你是攻擊部隊啊，給你有多少輛車子，你可以帶多少炮彈，多少車子，都是預定好的。那如果說是你是主攻部隊，我就給你多的補充量哈。那如果說我們通常在攻擊的時候，如果說是這個彈藥缺少的時候怎麼辦？彈藥缺少很可能就是，譬如說是路線運不上來，所以我們看到俄烏戰爭不斷的在打敵人的對方相互攻擊對方的後勤的轉運的樞紐，包括橋樑，包括道路，包括鐵路哈，也同時攻擊它的後勤設施，就是斷了你彈藥的來源。當你彈藥不夠，你就要收縮戰線嘛。我就是像從前面往後退嘛，不然你留在原地來講的話，敵人如果彈藥充足，就當然就會對你發起攻勢，會造成你更大的傷亡。所以彈藥不足的狀況之下，或彈藥供應成問題的時候，我們通常戰術作為，你就必須要向後採取戰略退卻，然後保存有生戰力哈。那現在美軍很明顯的，我們現在看到，不管是它的這種陸基型的這個攻勢的武器啊，包括到中程戰術導彈PRSM 哈，海軍的戰斧型巡弋導彈那都明顯不足。尤其更慘的是，我認為它的攔截彈藥已經很明顯的不夠，就是我們講的愛國者3哈，還有薩德系統。那這些除了說是要幫助這個美國在這個中東地區的基地來維護它基地的安全來攔截之外，另外最重要的是你中東周邊的這些提供基地給你的這些國家，包括到巴林啊、科威特、沙特啊這些國家來講，你也對他們有這個採取防衛的一個責任跟道義，這必須要做的工作，不然人家提供基地給你，他被打以後他就不跟你合作了。所以在貝多利峰當然它的防禦性的彈藥不足，所以我們現在看到它彈藥不足到什麼程度了？甚至於巴林現在來講都用中國的武器，包括 FK2000這種武器來實施這個攔截無人機來實施防衛作戰，這確實是非常諷刺了。美軍自己彈藥不足啊，川普你也不需要講這話，我想這是舉世皆知的事情，不是只有美國的媒體在洩露，是我們用科學都可以算出來，你彈藥很明顯的不夠。好，所以現在我們看到美軍面臨這種長程飛彈嚴重的消耗，另外就是在這種防禦性武器上面的不足，是不是伊朗方面現在要來加強在軍事上面的攻勢了呢？因為我們要來看到最近新一架這個 MQ9死神無人機被擊落，靠的就是我們現在 CG 上面看到的這個叫做伊朗的國產新型防空系統，它的中文把它翻譯叫做神射手阿拉什。它今年首次的投入在實戰當中，尤其它就是在荷姆茲海峽這邊打下一架 MQ9死神無人機的，這是來自於伊朗的最新說法。這套系統有什麼樣子的一些功用呢？我們來看一下它的小檔案。首先，它的紅外線可以做導引，就可以具備全方位的攻擊能力。再來，它搜索跟鎖定目標的時候不會發射雷達訊號，因此不會觸發敵方的雷達警告。再來就是它有提升抗干擾的能力，跟它的射程比較遠，現在達到了8公里左右，射高是6公里。體積小、重量輕，可以單兵來攜帶操作，有利於做這種輕型的戰術車輛跟快艇上面裝上去哦。所以整體來看，它具備的這些功能包括它的
量小型，然後當量小型，然後機動分散式的防空部署在戰場當中，就可以迫使美軍的無人機提高它的飛行的高度，直升機也會降低它的活動範圍，讓這些有人的戰機跟巡弋飛彈在攻擊時，他們就必須要投入更多的偵察跟電子戰的資源。幹哥怎麼看？目前伊朗祭出的各式武器？好，這個伊朗新的叫做阿拉什卡曼吉這種就是低空防禦系統，那真的打下了一架 MQ9 死神無人機。你知道 MQ9 一架多少錢嗎？3000萬美金。跟以前我們的 F16的價格是一樣。不過現在 F16已經到了6、7千萬美金了。你就曉得無人機越來越貴了，尤其是這種高空無人機，對不對？然後呢，你像阿拉卡曼吉這種低空防空飛彈，一枚多少錢？一枚30萬美金而已。為什麼？因為它就是取其輕跟小以及機動部署，配合光電設備，所以說它能夠在埋伏於山谷或是地形的這個崎嶇點，它可以直接就瞄準了。突如其來的無人機，以前無人機在俄烏戰場上，我跟你講，如入無人之境，因為沒有反制，沒有什麼適當的那種反制的系統，它比那個低空飛行的 A10它還要慢，然後呢，它飛得還要低，那你怎麼攔它呢？所以說以前烏克蘭就吃了很多像這樣子的虧，但俄軍也一樣吃這樣的虧。可是現在像伊朗這個就是神射手這種武器，它出來之後，你就會覺得說，死神是專門看我們的，現在我們來看你。對，因為以前 MQ9 都是它在，你知道它可以滞空多久嗎？它可以滞空到19個小時，一整天都在你頭上飛，你就會覺得，一天只有24小時，它可以滞空19個小时，你就會覺得這個飛機永遠都在盯着我看，很可怕。為什麼？因為你很難抓它，不容易抓得到它，它不是標準的系統。什麼叫標準的系統？標準的系統就是你是高速侵入的戰鬥機，那個都是音速或是接近音速的，然後我們用昂貴的雷達捕捉系統來捕捉你，你就會覺得那是一整套現代化作戰應該是這樣。伊朗現在的觀念不是這樣。我現在降下來，我的射程只有8公里而已。你如果任何低空侵入的，不是只有 MQ9 而已，低空飛行的 A10或低空飛行的 F16都有可能被我這種防空系統給打下來。這是最重要的。除非說你飛得很高，那我們伊朗也有飛得很高的系統去對付你。可是平均的作業的維持費絕對比美國要來的低得多。那你再派嘛，你再派你的 F15或 F16來嘛，你總有一天會被我打下來，而總有一天你會在現在這一架 MQ9是在荷姆茲海峽上空被擊落的。那大家都覺得司空見慣，為什麼？因為荷姆茲海峽美軍不可能派有人戰機去，太危險。那都是無人機去在那邊，那無人機只有一種，就 MQ9。所以 MQ9 被打下來是很司空見慣的事情，不奇怪。可是現在如果說他現在已經被打下來，他就會再被打下來。他如果再被打下來的話，美軍就要想說，是不是不能再派 MQ9 去？我要派別的飛機去。代表什麼？這件事情最大的意義是在，這不是什麼高昂精密的系統，但是它對於美國的前線偵察已經直接造成了威脅。所以中央司令部，你現在要想說，我現在要發動下一次的攻擊，是不是要把這些飛彈陣地給打掉、打光？我們的無人機或我們的低空戰機才能夠保持我們的有生力量。所以這件事情就變成他們美國軍方一個很頭痛的問題了。好，謝謝幹哥。那我們休息一下，馬上回來。觀眾朋友們，我們要開會員頻道啦！因應呢美中、中東還有印太的亂局，你看到的是新聞，我們看到的是背後誰在操控這個世界。加入會員可以取得獨家視角的通行證，你將優先取得更深的觀點判讀，包括了核心真相分析、歷史脈絡拆解、局勢推演邏輯。同時解鎖會員勳章、優先互動權、問題解析、幕後花絮，支持我們制作高品質的影片。點擊下方的加入鍵，一起成為戰友吧！我們會員頻道見。